异齿图画像砖的前世传奇发生在西晋时期的凉州地区，战乱频发，豪门贵族垄断，官营游艺不堪重负，私营客舍发展起来，成为往来商贸百姓生活的新选择，民间称其为逆旅。一名粟特商人康巴拉住进了凉州一家逆旅，想走走不了，眼看着商货一天天贬值，商人心急如焚，束手无策。这不，一个趁火打劫的又来了。李老板，不行啊，我这些批货呀，我可是借了高利贷才进的呀。你来中原行商，只要一天没拿到过所，你这货一分一毫都带不走。李老板啊，我这是在帮你。对了，明天那几担香料我拉走，花椒就留给何大人涂墙，这荣耀算你一份。李老板，胖老弟，掌柜的呀，掌柜的呀，这个李老板呀，你那一车西域的美酒给我吧。掌柜的呀，你也要趁火打劫是吗？我出市价的三倍。这是为什么呀？过所那是官府的事儿，在下爱莫难助，但是这西域美酒的滋味给兄弟们尝尝又何妨呢？谢谢李老板，谢谢李老板。大哥，我回来了。三弟，大哥，你可回来了。走，我们进屋说。哎，三弟，辛苦了。哎，应该的。大哥，三封老信送到两封，只是这家人还是杳无音信，我就先回来了，让大耳朵在那继续打听。嗯，很好。路上可有什么麻烦？啊，倒还顺利，就是这洛阳不如咱们凉州太平，官兵劫掠，哎，不好过啊。那看来这信还得抓紧送啊。可是大哥，这都八年了，还送吗？送，都送。好，掌柜的，掌柜的，刚听到马蹄声，回来了，有我的信吗？竟是梅花，春去冬来。花开人在呀，一别江南十五年，老友安在呀？这人啊，终究抵不过思念二字。啊，哎呀，高兴的事，走走走走，喝酒去。哎呀，早听人说啊，这个王来顺有三大怪啊，果然怪啊。那你说说哪儿怪了？第一怪嘛，听说王来顺有一批专门给人送信的游艺，这个好酒好菜啊都献给游艺兄，此为第一怪。兄弟们送信报平安，好吃好喝没毛病。这第二怪嘛，听说送出去一封信，掌柜的都要往那个酒坛子里面投上一根竹片，这个是为什么呀？倒是没倒，我心里有数啊。第三关嘛，哎呀，这个掌柜的请人去送信，有事情要自掏腰包，这个我就不明白了呀。开店你不就是为了挣钱的吗？家书抵万金，酒钱算几何？哦呦，还是你有钱呀。对于我来说啊，这个过所抵万金啊。哎，可是我只有等啊。康老弟，干了这杯酒，过所就有了。真的吗？
太好了！掌柜的，我有了，我有了，我终于有了。几个月了？118天了，我终于有果子了。恭喜了，康老弟。掌柜的，这段时间呢，多亏了你的照顾啊，我给你准备了上好的葡萄酒送给你呀。出门在外靠朋友，现在打开。疫情，好，好，好，都是朋友嘛，大家都是朋友。哎，掌柜的，我这里呢还有一封家信，劳烦一师兄弟帮我送一下信。张无何的，哎，长官，长官，这您找我们掌柜的什么事儿啊？老四，回来。在下张无，所为何事啊？绑了，且慢，大人，请说个明白话，好让张无心里清楚。李强贵，8年了，还搁这装呢？在下张无啊，大人，是不是搞错人了？你以为改了名字就找不到你了是吗？8年前在洛阳，军情因你而延误，今天。你是死罪难逃！嘿，好汉饶命！大哥，放血走人。三弟，把刀拿下来。大哥，去，给我拿包银子。我，三哥，大哥。给我一炷香的功夫，喝完这壶酒，交代点事情。多久都行。你们奇怪往来顺，为何有三怪？10年前，为逃避关押战乱，我当了强盗，我跟兄弟们劫镖车杀狗。抢下黄金白银，不匹无数。改名换姓，后来在凉州就开了此间泥旅，不跑了。那为什么要开泥旅呢？8年前，我在当年装布匹的箱子夹藏，发现了15封信。那些信让我寝食难安，一生悔恨。嘿，
你们听着，好好守着逆位，让他替我在这人世赎罪。1600多年后，嘉峪关魏晋墓被打开，现世的760余块墓室壁砖上绘满乱世偏安、生活万象，而一史图画像砖飞马当先，他乡送达的不只是守望疆土的军情，还有寻常百姓对平凡生活厚厚的寄托。